有。洪祖，孔夫子曾言见贤思齐，贤人用眼睛测绘星空，洪祖当以圣贤为鉴，用双足丈量天下。好男儿朝临烟霞，而暮栖苍梧。书上的河川你都烂熟于心了，可并没有吹过真正的山风，涉过真正的险滩。洪祖啊，娘，华夏山川之真面目，许多人千百年莫之一睹。儿子一生不甘心做那翻中至原下居，愿以身许山水，远游如至深。你这孩子注定要出去走这一遭。